这座桥居然会自己升起来。这里是怀尼亚德码头，奥克兰最酷海边地标。从市中心走怀尼亚德人行桥就到。这座桥只通人和自行车，大船来了还能自动抬起。码头边有超火的海鲜市场，各种美味海鲜应有尽有。周末还有街头表演和活动，黄昏时分景色超美，海面倒影天空塔。来奥克兰一定要来怀尼亚德打卡。